相信是黄婉婷在巷弄里头，车上这名灰衣男下车后左顾右盼，拿起电话似乎在找人。过没多久，屋内走出三名男子，排好队依序上车。不说不知道，他们是被强迫带走，因为欠下赌债遭到掳走。被害人母亲前往板桥沙仑派出所报案时，警方给他这叠钞票，让他交付赎金。仔细看，上面印有民国银行字样，原来这是侦办诈欺案用的道具假钞。由于被害人是在北投，警方要他去北投报案。廖母急着问说12点就要交付赎金，警方才建议要带130万的假钞过去。当天下午，廖某和另一名被害人家属拿着假钞前往指定地点付赎金，甚至还上了嫌犯的车。后来却在车上被识破是假钞，他马上被丢到了路边。但嫌犯这时得知警方之情，才把被害人丢在另一个地点释放。最后，这是掳人的三名嫌犯都是由北投分局抓到，依妨害自由恐吓取财罪送办。但北市警方也觉得奇怪，为何板桥警方知道发生掳人案，怎不受理？我同仁正要帮廖妈妈制作相关的单一窗口的受理笔录的时候。因为廖妈妈当时啊接到犯嫌的电话，表示心急，就直接前往案发地点啊，由当地的警方来处理。发生重大掳人案，新北市警方第一时间没有先受理，让被害人家属自己交付赎金，引发质疑。过程有无瑕疵，市警局将介入调查厘清。TVBS新闻综合报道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